你怎么不去杀人？接到线报并且闯入到现场的正是他的爱徒，也是他的义子缉毒警察钟某。这一系列的事件不禁令人遐想悲悲。从警方了解到的消息，这价值5000万的毒品并未在嫌疑人廖某脱逃后被起获，枪战当天除廖某外尚有毒贩在逃，而在被击毙的毒贩当中有一名谢姓女子，系主犯的妻子。据悉该女子身染重症，不知这是否是廖某谋划此次史无前例。死者谢兰身上的弹头来福线与编号为00842的警用920手枪进行了枪械弹道鉴定，鉴定结论是来福线一致，属于同把手枪发射。也就是说，射杀谢兰的子弹是从你的手枪里射出的。钟馗啊，经过市局党委决定，准备把你调到下面的派出所去工作。事情既然已经出了，希望你不要有什么思想上的包袱。据说那廖昌也是警校毕业。是啊，听说他是出了名的神枪手啊。那这案子可不能简单。好香啊。妮娜，如果我这辈子不能洗白自己，翻不了身，怎么办？
凉拌呗。都已经三年了，该过去了。我要去机场接苏老板，他今天从泰国回来。怎么每次他回来都要让你去接呢？拜托你能不能有点自信啊！以后别忘关火啊！我走了。自信，自信。谢谢，不用谢。妮娜，苏总，又辛苦你来接我。应该的。啊，我这次离开的时间挺长，俱乐部都正常吧？挺好的。跟你男朋友钟馗的关系？还好。苏总，咱们直接去云翔。今晚去可心大排档。苏总，认识你三年多了，第一次听说你要吃本地菜呀。人要进步，必须有改变。我这次回来会有很多的改变，要有心理准备哦。我行李在后备箱呢，来，慢点，坚持一下。妮娜，你怎么了？妮娜，好久不见，钟馗。苏老板，妮娜怎么了？没事，多喝了几杯。我担心她父母见到不高兴，所以只能送到你这儿来。好，钟馗，改天找个时间坐坐。我听妮娜说，你很能喝酒。苏总，妮娜的车钥匙。啊。谢谢。OK， 那我不打扰了，拜拜。哎，慢点，小心点。你怎么不让人家进来休息休息啊？人家特别特别的关心你。来，你先坐下，我给你倒点水。他跟我说，让我劝劝你。忘了那个廖永昌和刘老鼠，好好的生我听说，你病情好转了。
3年了，整整3年了，你不会真的以为你病能好，就能出去把那批货自己独吞了吧？什么时候想通了？ 亲力亲为，用尽配合。要是每个店长都能这样就好了。应该的，再说我一天不练的话，我就浑身难受。啊，礼物昨天晚上忘了交给你了。嗯，又让您破费了，谢谢啊。昨天晚上喝多了，钟馗没有责怪我吧？怎么可能？可我觉着还是对我有一点敌意。是吧？那是因为。 这3年来，凡是认识他师傅的人，他都心存芥蒂。那件事对他打击实在太大了。啊，我知道，这种打击放在谁身上都是个晴天霹雳。是啊。难为你对他不离不弃，可惜我帮不上什么忙。您想说什么？ 来一下。你是廖永昌介绍给我认识的。我有一个秘密，或者说是一块心病，不知道。有什么话你就直接说吧，只要我能帮上您。2年前。 我和廖永昌在泰国有一次偶遇。什么？廖永昌在泰国？当时是。现在在哪儿我也不清楚。廖永昌和我说，希望有机会我能到他老婆的墓地去看一看，替他祭扫一下。这次回来之前，我又接到了他的电话，就是没有主家号码显示的那种，还是关于他老婆墓地的事。他在泰国出现，警察知道吗？ 当时风声那么紧，我哪敢说？梁永昌是亡命之徒，我可不想得罪他。我的家人在泰国，好，我会为您保密的，包括钟馗。谢谢。 喂，妮娜，今天晚上你有事吗？我没事啊。你在干嘛？我现在上班呢。苏总约了咱们晚上一起吃饭。为什么？就是一起吃个饭嘛。地址我微信发给你啊。好吧。拜拜。拜拜。钟泰拳王争霸。钟馗，你觉得苏总这个想法怎么样？我觉得特别好，一定会掀起一股泰拳的热潮的。来。 苏总，我敬你一杯。好。啊，钟馗，到时候你也要参加呀？我？嗯，我是警察，我们不能擅自参加这种社会性质的比赛。哎呀，我发现了，在你们国家有很多事情真的是很麻烦的。哦，不是我今天喝了酒话多啊。 就拿你义父、你师父廖永昌的事情来说，跟你没有关系嘛。可你却被贬到一个岗楼去当杂差，一当就3年。一个好好的警察英才就这么毁了。
大损失啊！啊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损失，这是整个国家的损失。苏总，别说的这么沉重，来，干杯！好，来。钟先生真是好酒量啊！其实他以前滴酒不沾的，就是因为三年前那件事儿，他每天借酒消愁，现在都成酒仙了。酒仙？谁是酒仙啊？你啊。那还不亲酒仙一下？就是你。年轻真好。怎么了？我说的不对吗？你刚才说的那句话特别像廖永昌。哦，是吗？哦 ，sorry。他以前常常感叹，岁月如逝，有很多人生的心愿都没有完成，所以他像很多中国式的家长那样，望子成龙，拼命地培养我，想让我去替他完成那些未了的心愿。我至今还能记得，我拿到警校录取通知书的时候，他那种喜悦的神情。这么说，你对刘永昌是有感情的？有。不过那份感情，在三年前的那个晚上就已经消失了。我现在对他的是另一份感情，是恨。要是没有他，我师母就不会死。你醉了，你不能再恨了。对不起啊，苏总，他有点激动了。理解，理解。不过有一件事情，我没有弄明白。就是那天晚上你重病在身的师母，怎么会出现在那辆车上呢？这也是我想知道的。最大的可能就是，刘老鼠想借我的手除掉廖永昌，他怕我完成不了，他要拿我的师母做砝码。所有认识廖永昌的人都知道，他有多爱我的师母。我想这就是原因吧。可为什么你师母最后死在了车上？是毒贩开枪把他打死的，还是警察打死的？警察不知道车上有人质吗？不知道。我想廖永昌他自己都不知道他老婆在车上。我你醉了，我你喝醉了，你不能再喝了，你别喝了。这个钟馗，我听妮娜说，你那天晚上没有开枪打死廖永昌是下不了手。如果有机会再见到廖永昌，你会怎么做？如果再见到他，我会毫不犹豫一枪打死他。好样的。Thank you.
过两天生日有什么打算？没什么打算。 妮娜，你慢点开车，我有点事儿，我先出去一下。 知道我们是为什么来的。三年前那批货突然不见了，警察也一直没找到。只有你知道。我在哪里啊？告诉我呀！ 人不好啊，骂人不好啊，死到临头骂人就更不好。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东西在哪里？是，我来换。 这次真的是廖永昌回来了，我刚看到两个人，一个身高1米75左右，体重70公斤，年龄不详，另外一个一定就是廖永昌。你看清楚了？没有，但是他这次一定是……你知道你说过几次廖永昌回来了吗？现在有太多的人在找这个刘老鼠，案子还没有调查，不要妄下结论。徐队，5000万的货，就被他一句他奶奶。 就给弄没有，姓钟的那个小子，我他奶奶是不会饶过他。你说在那种情形之下，他还有心思瞒人吗？嗯？什么意思？哎，话要说到前头啊，现在这唯一的线索没有，我那份怎么分？我是拿钱办事。你的钱少不了你的，再说不是还有一件事没办吗？ 哦，那我加一个条件，姓钟的小子必须死。这事儿我说了算。你认为是廖永昌回来了？对，我了解他。说实话。
作为他警校四年的同班同学，我对他也并不是完全了解。当年他各科成绩都非常优秀，就是性格上存在很大的问题，孤僻偏执，极端强烈的自尊心，喜欢特立独行，不讲协作等等，这对于普通人来讲应该没什么问题，甚至还可能成为某个领域的人才，但是在警察队伍里，他这种性格就非常危险。我记得临毕业之前，市禁毒支队的领导去警校挑人，并没有选中他这个第一名，而是选择了我这个第二名。他呢，被派到派出所去做普通民警。其实啊，这是组织上想考验他一下，然后再观察重用。他强烈的自尊心一下受不了了，一气之下没有去报道，最后自己脱离了警队，跑到化工厂做了保卫。三年前，他贩毒的事情败露后，我跟当年我们的老师聊起，他很是感慨，他们看人确实很准，说如果廖永昌真的回来了，那么他一定会比三年前的危害还要大。年轻真好啊。你签个字啊。请问啊，这里哪位是侯明杰？那是谁啊？你的快递。不可以，你要先签个字。谢谢。你们谁啊？要干嘛啊？给你打听一件事。有屁快放！吓唬谁啊？都是吃这碗饭的。打听什么事儿？三年前的一件事。别想了，我知道，你不可能有那批货的下落。根本也不知道啊，那老鼠都死了。但我要知道一件事。
那天晚上有个女人死了，被杀了，谁干的？哪来的女人啊？我这个傻溜，大溜，饶了我吧，大哥。那天这事真不是我干的，都是翔哥干的。你可千万别杀我，张强。对，他跟刘老鼠一直共事，他们要黑吃黑，要做掉廖永昌，绑架廖永昌的他媳妇儿也是翔哥干的。大哥，我就知道这么多了。他人在哪？那天完事以后，他就跑路了，听说是在南美那边去了。我们俩跳到大海以后啊，就再也没联系过。大哥，我发誓，我用我爸我妈全家人的性命发誓。你饶了我，大哥，真不是我干的，我都说了，我说的是实话。大哥，你可千万别杀我，大哥，你可千万别杀我，大哥。扔海里喂鲨鱼，中文名字张强，也可能已经改名字了。照片搞到之后，我马上给你传过去。拜拜。你都不是基督教的，吓我一跳。少废话。最近圈子里头什么情况？就是有几个老家伙被抓了呗。这个连我们家门口卖报纸都知道。那我们就说说你们家门口卖报纸不知道的事儿吧。一个神秘人私下卖毒。什么人？应该是个新人吧，不是咱们村里人。长什么样子？个子1.75米，不胖不瘦。你见过他？看不清脸，算没见过吧。不过他这儿有个纹身。昨天晚上彼岸酒吧你干了什么？你还记得吗？给你这个。谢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想你了呗。戏演的能再真点。一会儿咱俩去吃饭吧，苏总给我介绍一个餐厅，环境特别好，一直没有机会去。他今天没来吗？这又不是他办公室，他来这儿干嘛呀？不过最近他好像特别喜欢游泳，来过好几次。没想到他游泳那么棒，跟你师，跟廖永昌有一拼。他以前不游吗？
我没看过。我去洗澡了，你等我。哎，你不是喜欢吃鱼吗？看着不错，尝一块。干了啊！苏总也来了。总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你回来怎么也不联系我呀？什么情况？我突然有点重要事情，啊，咱们电话联系啊，电话联系。苏总，苏总，那女的你认识吗？不认识。可能是他众多女朋友之一吧。他有很多女朋友吗？怎么啦？啊，我是说，那这样你不是很危险吗？拜托，我可是警察的家属，他敢动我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出来透透气。不会是来跟踪我的吧？你为什么会这么想？你不是警察吗？开玩笑。来，太贵，尝一尝。这在中国市场可是没卖的。嗯。我不会。对了，这个女孩你认识吗？我之前的一个女朋友，叫什么名字我都想不起来了。你怎么会有她的照片？哎，不会你跟她有关系吧？啊？要是那样的话，咱俩可就是啊。昨天我跟妮娜晚上在上海吃饭。碰见他了。哦，他说，他跟你是情人关系对吧？其实我俩早就分手了。昨天我也去那儿吃饭碰到了他。说实话，我怕他再缠着我，找了个借口就溜走了。那我先走了。嗯。再见。哎，钟馗，找时间再一起喝酒啊！好啊。We'll be right back.
你有没有见过一个身高1米75，体重70公斤，黑发，脖子这个地方有个纹身的男人？我就知道这么多。那好，我先走了。就是宵夜。
双眼皮儿，这都小 case， 现在变个人都分分钟的事儿。你确定？当然了。那嗓音呢？现在高科技东西太多了，简单的很。我的哥，拜托，下次偷拍专业点儿，别用手机，这像素根本不够嘛。要是我的手法，脸对脸都不一定分辨得出真假，何况你这破照片儿。那好，下回我带你见真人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有想整容的富婆，你想着点，我给你50%回报。你说这个苏云是变了样的廖永昌，那他回来干嘛呀？来拿那批货。哦，看样子他还没拿到，要不然早就走了。我不知道他从刘老鼠那儿知道了什么。还有一件事很重要，他老婆的死。不过，我还是建议啊，你跟你们原来的支队长打个招呼，查一下他的 DNA。哎，来了来了，陶大姐。喂，妮娜。生日快乐！我订好酒店了。谢谢，亲爱的。哦，对了，你叫上苏老板吧。为什么呀？人多热闹嘛。嗯，我再叫几个朋友，咱们好好庆祝一下。你确定叫上苏老板？确定。好吧。拜拜。谁呀？钟馗是吧？你的快递。来晚了，不晚，志军老师没到，你坐。
给他打电话了吗？没人接。也许是堵车，是不是？正在通话，不会是工作上有什么特殊行动吧？就他现在的职位，还能有什么特殊行动？见过面，廖永昌还交代苏云替他做事儿。苏云跟我说他在泰国见过廖永昌，这次回来廖永昌给他打电话，说要找谢阿姨墓地的地址，告诉他。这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你怎么不告诉我？妮娜，你听我说。明天不要去上班了，向我保证，苏云啊不，廖永昌，他一定有什么疯狂的计划，你会有危险的。你确定苏就是廖？我有80%的把握。那接下来怎么办？先送你回家，晚上我整理一下苏云的疑点，明天去向池队长汇报。
料定你会来。钟馗，跟我一起吧。居然没想到这句话能从你嘴里说出来。那你想听到什么？嗯？这是刘老鼠留下的最后一句话。你求我，我可以报警。钟馗，你很清楚，你现在要跟警方说我是廖永昌，不能洗白你自己。我会一口咬定你是我的同谋。你也不能杀我，如果那样，你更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你要挟我是不是？我提醒你，缉毒警是绝不能没有看到动作就报警的，即使他知道毒品在哪儿，他也不能动。他要看着毒贩怎么把他拿走，缉毒一定是人赃俱获，这点你我都很清楚。你绝对不可能成功的。我是你师父，我是警察。那好，那咱们拭目以待。我明确的告诉你，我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的师娘，必须要有人对她的死负责。你应该知道家对我的重要性，可现在这也就是我变脸回来要弄清楚的事。哑巴吃黄连的事绝不是我梁永昌。三年前那天我在埋葬奶奶的骨灰，刘老鼠来找我说晚上有大宗的毒品交易。哦，对了，钟馗，钟馗，谢谢你，你为你师母立的碑。我绝对不可能让你得逞的。举报你藏毒！哎，你干嘛？放开我！别动啊！放开我！你在这干嘛？我是警察，拦住前面那辆车！配合我们工作啊！苏云，苏云就是廖永昌，走，他陷害我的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别动！他现在要去方山陵园拿毒品！放开我！带着！我是警察，拦前面那辆车！
带路，大家注意警戒，注意安全。上。是。是苏云的车。昌，我跟你没完！同志们，帮着钟馗把奶奶的墓重新恢复一下，快来！这么小的地方，应该藏不下5000万的毒品呀。是啊。怎么回事呢？这样，咱们现在兵分两路，我回市局向局长汇报。许大队，你带同志们去苏云家，钟馗带路，大家注意安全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地下室没人，徐队，二楼没人，徐队，三楼也没人。喂，你还没睡呢？你在哪儿呢？没事吧？啊，我和徐队开会呢。那你早点回家。你早点睡吧。拜拜。好。收队，回去。哎，是我。什么？在哪儿？好，继续监控，我马上过去。徐队，继续给你材料，跟你没关系。徐队，这。
老高，什么情况？钟馗，你把老高怎么样了？我现在在中烟民房16号，这儿的地理位置也很清楚，是这个城市的地下。你知道我会做出什么来？老高没问题，如果你也想让这个城市太平的话，一个人过来。师傅，再开快点行吗？好，没问题。不想再见你了，可老高跟我说了你这3年受的委屈和压抑，因为和我的关系毁了你的前程，我感觉到很内疚。你这是在忏悔吗？我是想让你跟我一起分享我成功的快乐，我卧薪尝胆准备很久的计划今天成功了，应该说成功了一半。杀妻之仇这件事情，我必须要做得彻底，才能对得起你那在九泉之下的师娘。可惜张强这孙子跑南美去了，还有可能已经死了，没劲。那我问你，你贩毒制毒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只是为了钱吗？对，钱可以让我感受到成功的快感，我一个保卫科长，靠死工资永远不可能实现目标。除此之外，我贩毒制毒就是为了向他们证明我是最棒的。他们没有选择我，是他们的损失，大损失。他们要是选择了你，现在也许会更糟糕。我告诉你，每个人身上有善的种子，就有恶的花，最终得出什么样的果实，要看你给他什么样的土壤。你的土壤是你自己选择的，别再为自己的罪行做辩护了。你不但毁了你自己，毁了我，还毁了师娘。其实你师娘的死是迟早的事，可我没想到他会这么死去。他是被别人强行剥夺了生命，这是我所不能容忍的。那你自己呢？你制毒贩毒，不也是强行剥夺别人的生命吗？从道义上讲，你无耻，灭绝人性；从法律上讲，你是违法的恶魔。这些道理我都懂。事已至此，随心而行吧。你是疯子。疯子的另一个解释是执着。难道你弄清楚了是谁打死师娘，报了仇，这一切就圆满了吗？还没有。我突然感觉到还有你。今天晚上在酒楼和妮娜聊了你们的事情，她是个可爱的女孩，我希望你能像我爱你师娘一样爱她，她很伟大。你现在没有资格教我怎么做。我有责任和义务为你的将来做点什么。我知道我已经没有将来了。
我是你师父，别逼我。把电话给他。大哥，求你了，别杀我！我都说了，绑架你女人都是刘老手出的主意，是他想要黑吃黑。我妻子是你杀死的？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是那个基督教，是钟馗，是钟馗开枪打死你妻子。接下来怎么办？一个都不留。南哥，今天不出海。啊？为什么呀？那我这船都准备好。我本不想把你牵扯进来，但是钟馗想见你。你把他怎么了？我提醒你，妮娜，如果想让钟馗活着，你知道不应该做什么。妮娜，苏云就是廖永昌，钟馗，你把您的怎么样了？到观音山码头来吧。哎，注意安全啊！知道我为什么叫你来吗？咱们之间的事情该了结了。你以为我会像三年前那样让你逃走吗？钟馗，知道我刚才得到一个什么消息吗？是你杀了养了你十几年你的师母，我最爱的人。真的以为五千万对我来讲很重要？他远远没有回来我为你师母报仇重要。是，我以前命运不济，一直做保安。可我幸福，因为他一直守着我，因为他是我妻子，因为我有家。对，师母是我打死的。但是我不知道他在车上。钟馗，你终于承认了。好，杀妻之仇，我们就用杀妻来报。你等，站住！你放开他。你别动！放开！钟馗，你很快。
你很快就会和我一样，尝到里边爱人的滋味。师母是我误杀的，你放开他跟他没关系。咱们一命换一命，冲我来，冲我来！误杀？好啊，公平！你们警察不是最讲公平吗？那好，那咱们就公平的误杀。 杀妻之仇我已经报了，孩子，咱们两清了，你报的警。拿着，接下来的局面由你掌控。 我可不想死在他们的手上！钟馗，把枪放下！钟馗，把枪放下！ 老杜，我是廖永昌，三年前跑掉的那个廖永昌，没想到三年之后，我又落在了我徒弟手上。钟馗，你要冷静啊！别冲动！开枪啊，你个孬种！看看你的妮娜。冷静！孬种，开枪啊！ 喂，你个孬种，开枪！快开枪啊！你这个疯子，孬种！钟馗，你不是说过，如果再见到我会毫不犹豫开枪打死我？我必须让你受到法律公正的审判。 永远都是你的师傅。